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要更換 ASUS F554LD 的揚聲器，首先需要準備好工具，包括螺絲批、撬棒和新揚聲器。首先，關閉電腦並拔掉所有連接線，確保安全。接着，翻轉電腦，使用螺絲批卸下底部的螺絲，然後小心地用撬棒撬開底殼，注意不要損壞卡扣。底殼卸下後，你會看到內部結構，尋找揚聲器的位置。一般來說，揚聲器位於電腦的兩側，可能會有一些連接線。小心地拆除揚聲器的連接線，並用螺絲批卸下固定揚聲器的螺絲。取出舊揚聲器，然後將新揚聲器放入相同的位置，確保安裝牢固。接下來，重新連接揚聲器的連接線，確保接頭緊密不會鬆脫。然後用螺絲批將揚聲器固定，並把底殼裝回去，確保所有卡扣都扣好，然後再逐一上緊螺絲。完成後，翻轉電腦，重新連接電源，開機測試新揚聲器的音質。如果你對這個過程感到不安，或者發現有其他問題，歡迎聯絡我們。我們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無論你是在香港的哪個區域，我們都可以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讓你無需擔心運輸問題。在維修之前，我們也會提供詳細報價，讓你清楚知道維修費用，避免額外開支。更換揚聲器不僅能提升音質，還能延長你筆記本電腦的使用壽命。如果你有任何疑問或者需要進一步的技術支持，隨時與我們聯繫，我們會竭誠為你服務。希望這個教學能幫到你，讓你的 ASUS F554LD 回復最佳音效。注意保養，讓你的設備長久如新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